对面小鸟可曾听闻野区第一钩子？没有。鸟人不太好勾啊，兄弟们。这鸟得让红台我估计，找去。不要着急。来了，宝贝儿。这就开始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野区第一钩子了。还在那儿拿红，哎，这段位你看，就这队友就绝对不能帮他，你知道吧，兄弟们？哎，打，哎，使劲，哎，你就玩就完了呗，你这一看，嘎狠啊，干啥呢？你飘了？别，鸟哥，操！你快了，鸟，你快了，鸟。跟我俩较劲是吧？跟我俩啊！我让你跟我俩较，我让你跟我俩较劲。你缺德不缺德呀？玩死你，狗贼！还敢奔我？呀！我给你掰他，我让你奔。来，整。怎么整了？咋不玩了，小宝贝儿？我看玩蓝来了吧？哎呀，蓝没了。哎呀，去红，走。干啥呢？这红 buff 这孙子他妈2分钟都没拿了。哎，对，装看不见啊，都哥们儿，看不见就完了，闲事别管啊。这一天。我勾，哎呀哈！让这小子给我耽误了，兄弟们！整他，放水，大水！我拍，我直接薅他，挠，哎，挠他就完了啊！嘎狠，这一块。这小子竟然把蓝 buff 拿了，你敢信，兄弟们？吕布哥，你搂他吧。没事，搂这小子。过来吧，我就吸，整他，跳大，扇他，我直接一拍拿人头。好家伙！整他，我薅你，我抠你。你瞅啥，小鸟？看什么看啊？对面那小鸟，你看什么看？你个落地鸡，这是不是找别扭？吃粑的，干啥呢？我允许你跟整俺家蓝了吗？快奔，使劲儿，哎，使劲儿！我在这瞅着你，我瞪死你我！对，哎，是卯足劲，哎，对，你就使劲儿就完了，你干就完了，我的宝贝儿啊！这小子，你跟黑，快跑！哎，叼！我勾，我就吸，叼谁呢？在那儿叼谁呢？一天天的，整他！我去你妹儿的，小样儿，飘了是吧？对面那小鸟是不是心态崩了？小秃驴子，你干哈呢？回来，小腿倒着挺快。嘘，来活了，宝贝儿啊！你瞅瞅，我刚说完，这孙子就来了。话音他刚落呀，哥几个，你这一块，你缺德不缺德呀？你怎那么手怎那么欠？你给我滚！滚，吕布！你手怎那么欠？一天呢？别打了！住手！你们住手！不要再打了！不要再打了！住手！这小子，我这没魂了！这不要抢魂吗？你这不是？我这我还咋跟鸟玩了？我跟他玩会儿。哎，别，都哥们儿，
集合部队，兄弟们集合！有人打我！要拿蓝啊，兄弟们，这次要拿蓝，要拿蓝！我操，不行，保镖多，保镖多，完了，完了，兄弟们，完了！哎，吕布干他！发起进攻！干他！吕布，你不是挺牛逼？我勾，我吸，拿捏这一块啊，跟黑俩呢，一个个的啊！不知道峡谷野区第一钩子是谁啊？小鸟，你要往哪儿跑？你还回来吧！你还要送人头？直接捏脖啊！小脖子一给掐，那小鸟立马就叫唤不起来了啊！哎，叼上了，别动它，别动它！我操，叼上了！你个败家老娘们儿，叼着还打！纯败家娘们儿，这是。那个法师，你会不会玩？那叼上了，你咋还放水呢？是不是恨我不死啊？那一点不假。请求集合。下回叼上能别动手不？抱歉了。垃圾，这该当个垃圾桶。你妹的！整他，我勾，我就吸，完！哎呦，大哥，几位？列位，穿墙头，我操，穿墙头还不行？等等我，马上到。小屁眼，你看我能勾你吧啊！我操！马上到。没勾到这边。哎呀呵，你黑，你是干啥的？我靠！迎面这钩竟然他妈没勾到，你敢信，兄弟们？牛掰！嘘，来活了，我们来买卖了。哎呀，我操，拿完了，淹了，给泡了，整，兄弟们，整！国服第一钩子来了，预判没判着，怎么一个 buff 都没有啊？突突的，啥也不是，这你都没给突死啊！交给我，这小鸟干啥呢？给我过来吧你！这杀个鸟，这不是有如杀鸡一样吗？在我眼里，我稳稳的拿捏嘛，老弟。请求集合。看我世界级别榜首第一钩子啊！我就吸，勾谁了？干啥？一个没勾着吗？我靠！你这过来！请求集合。过来，有魂儿，宝贝儿。收到。我勾你就淹他，我勾！放水，快点儿！放水！走，这他妈真挨揍啊！我操！干那小秃子！我吸！你瞅咱这气力这一块绝对满登登，兄弟们啊！拿捏。小兔子服不服？年轻人嚣张跋扈。对面竟然没人回应我，没拿我当人。问谁谁不回，啥意思？什么意思，老弟？看不起我是吧？可不是吗？野区统治力这一块还是不够吧？看不起我？出个面具，面他一手。嘘，兄弟们别吵了，吵！哎，让他先奔俩，我go，好完跑完就跑。小样，还要拿红 buff， 这一天。什么叫野区扛把子？野区中的劳斯莱斯，佼佼者，
合，进攻主宰。勾就完了，哥儿几个啊！回来吧你！哎呀，我操！放水，放水，放水！等啥呢？你还偷？我让你偷！你这闪现放反闪啊，这一块反闪是吧？雕他，雕他，东皇，对，含住就完了。你含他，我就闪息，你就气力这一块满满当当。还有谁？还有谁？就这气力？去你丫的！哎哎哎，大哥大哥，冲！快来人！吕布哥，整他整他整他，快点整他！我就吸。请求集合。你妹的！这鸟，你给我记住了，我见你一回打你一回。好家伙！这回我是给你点小小的颜色，先看看。下一回见面就没这么简单了。哼。必须气势压倒他。漂亮！别呀，兄弟们，我这还没玩得劲儿呢。大招已经好了。别没赢过呀，一天。哎，庆，这鸟你是个废物吗？那大招你就不知道得那啥大招？清兵啊，大招清兵。开始撤退。收到。开始。走，一波不了，哥几个。我还没玩够这鸟呢。太残暴了！虞姬，赶紧走，待会儿让人打死你！傻乎乎的你。来会儿了，来会儿。谁动我了？哎，大招已经好了。让马可给拿了，完了，兄弟们，你这干啥呢？加单挑龙呢？单挑半天的龙，我看比你血都多。小鸟，我就吸！我都说了，下回碰见就没有刚才那么简单了，老弟，知道吧？就该待在垃圾桶里。开始撤退。别呀，兄弟们，一波不了，别一波不了，哥几个，我他妈没玩够，没玩够，又拆了。没赢过呀，你们！嗨，这一天，这一块银牌辅助绝对没毛病，兄弟们啊！抠，走，开始撤退。走，没事，下来我就弄死，下来我抠死他来，下来。哎，你过去干嘛去？你说你也没血，你就躲回来就得了呗！我操！这波射手你不应该过去，哎呀，行了，你就交给我收拾他就完了。这波，呸，go，吸，哎，闪现，哎，我操！这俩人一个都打不死啊！我操！完了，飞大。你在狗叫什么？你在狗叫什么？夜晚比白天多一点幻想色彩。我得跟妲己配合呀，跟妲己妹妹。天亮之前，请叫我午夜乐园管理员。哪来的你？短了哟。下路都抓爆了，
上路也爆了，走得慢，西。我有啥办法？钟馗辅助我自己就等于一个。敌人已入天野区，猥琐发育。钟馗辅助我自然就人一等。就人一等什么意思？谁来当第一个被抓的布娃娃？敌人消失。啦啦喽喽喽，啦啦喽，拍，黄路上送火拍，在乐园里就低人一等啊！独一无二。我今天心情好，我不跟他生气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回家。我不跟他一般战士。天亮之前，请叫我午夜乐园管理员。正能量。感谢宝哥，谢我宝哥送的礼物。夜晚，感谢我丁丁哥，谢丁丁哥送的真爱大炮，5个，诸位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崩！啪！这咋打？啊？这拿他们什么打啊？我靠！零杠4了。蹲草又不要漏啊！漏什么呀？没漏，人家蹦过来就一顿小皮鞭子。你玄策还用你漏啊？人家位移进草，八家勾住你，直一顿甩。玩具的自由。嘣儿吧一顿甩你受不了啊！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在乐园里，不完美的才独一无二。就我一个王者段位的，那这把就靠你了啊！就你段位高。诸位，咱少送点啊，等公孙驴发育。主宰暴君获得强化，炮车出击。这小子王者段位。天亮之前，走得慢。夜乐园团一手走得慢，所向无敌钩。嘿，不要慌张，诸位，手法钟馗马上展示才艺。哎呀，该滚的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方野兵正在被攻击。玩你妹！跟他们玄策没法打仗，我告诉你。跟他面前哪有什么手法呀？拿他们绳子就跟套那个马似的，肉，啪家给你们小脖子一套住，套住之后左甩右甩，左甩右甩，咔家给你甩飞。哎呀，真不是个玩意儿啊！海滩，真没招。